吃完这份早餐，看完这本杂志就走，离开这座小镇，有太多回忆的路口，爸妈在。
在脸后那些没能断句的时候，我想要紧握那双轻柔厚重的双手。想要去的外面世界逛过，现在迫不及待再次起飞降落，开始刚到人生地不熟的城市，想要和群脸上挂着笑，经过几次错对几次破碎后才发现，这个家伙永远让我靠，也许没有经历就不会成长，不想承认但是有时很想，没有想过孤独会跟我捆绑，开始慢慢习惯眼前的人来人往，因为这场冒险让我变得疯狂，他让